走入大厅，映入眼帘的是4只可爱的台湾黑熊。这里是嘉义的花园酒店，不只有齐全的酒店设备，满足不同的旅宿需求，更精心打造亲子设施，是小朋友的游乐天堂，更是饕客们品尝美食的好去处。针对的不同的客群，我们有不同的设计，我们有很多儿童亲子的元素。有这个大草皮，我们把它设为一个足球场，然后旁边这个山坡叫做星月之丘。草皮设置以后，我们常常看到很多爸爸妈妈带着小孩在那边踢足球，对亲子关系还有对小朋友这辈子的回忆，都是一个非常永久的影响，都很好的回忆。我们有小朋友的家长带小朋友来这边非常放心。第一个卫生。第二个有许多亲子的设施可以玩，那2楼这边有球池，那1楼的部分有足球场，那还有赛车场，小朋友都可以去玩，所以非常的喜欢来这边。除了要让小朋友玩得尽兴之外，酒店更聘请知名主厨，提供精致的粤菜及港式小点，为的就是要满足民众的味蕾。我们饭店的特色佳肴是樱桃片皮鸭，比较特别是金汤龙虎班，我们搭配了我们云家的这个脆米。上桌之前淋上我们特调的龙虾汤。樱桃片皮鸭是选用宜兰的樱桃鸭，那我们用一鸭3吃多吃的一个料理手法。我们烤鸭主要是用港式的一个填料式的一个烹调，工序非常的繁琐，所以呢也是我们饭店非常受欢迎的一道招牌菜。身为竹崎人的萧董事长，在事业有成之后，选择回到自己的家乡开业，回馈当时帮助过自己的贵人。因此，在设计酒店时，更精心打造了许多嘉义特有的元素。也因为这份用心，团队于2020年荣获全台最美酒店的殊荣。在我们1楼的梯厅前面有一个很漂亮白色的大花，它其实是燕子金。燕子金其实是粉色跟紫色为主，那我们把它做成白色的意象，就是回到初衷。熊妈妈的旁边还有种子形状的装置艺术，它代表的是重生的意象。在我们左手边有那个神木的部分，它代表的就是阿里山的神木。神木倒了之后呢，生命呢其实它还是源源不绝的，所以种子有一个重生的意象。酒店内含有多项贴心及完善的软硬体设施，健身房、商务中心、婚宴会厅，针对宠物也提供磨鼻子宠物旅馆的友善服务，让旅客可以安心与毛小孩一同享受旅游的乐趣，体验到全方位的奢华服务。在设计之初就设计了很多，譬如说我们有户外教堂、5分车的铁轨，旁边有2排的落羽松。那在不同的季节有不同的场景。另外，我们是唯一有旋转木马的饭店，这一些都是婚纱拍摄非常好的题材。商务客人在这边住宿，我们也给他一个舒适的环境，像3楼的这个空间，里面有自助洗衣，有茶水间，我们都有针对不同的客群去做一些服务的设定。酒店更结合旅游，以接驳车点到点的方式带旅客到市区游玩，也有提供机车及脚踏车的租借服务，让旅客可以用自己的步调惬意的漫游嘉义，把附近的旅游点把它串起来，希望客人能够在附近的城镇去享受嘉义周边的城市，适合都市人到这边来享受那个慢的美好。秉持着以人为本的经营理念，时刻为旅客的安全及卫生把关。酒店也将持续提供最优质的服务，期望每一位到来的旅客都能够享有最无微不至的住宿体验。